The Seraphim 自去年5月出道后，每首歌曲都成功创下了好成绩。然而神奇的是 ，The Seraphim 竟然成为登上过 Melon 日榜第一。近日 ，The Seraphim 发布了和 Overwatch 合作的英文单曲，这首歌也默默的在音乐榜上不断的攀升，终于成功登顶 Melon 实时的第一名。The Seraphim 这次的歌曲真的非常非常好听，期待女孩们这次能够成功的拿下属于他们的成就吧。